每当发生停电事故的时候，台电人员是即刻救援，但是维护职人的养成是不容易的，他们需要经过1年以上的训练。现在可以说是经过不让须眉，就算是风吹日晒雨淋，穿戴10多公斤的装备，可以看看女生们依旧是上天下地，游刃有余。 爬电杆是台电外线人员的基本功，只要升空车到不了的地方都要爬电杆。哇，还要背7、8公斤的东西，爬上10到14公尺，大约3到5层楼高，只是基本。没有杆子的呢，我上不去。手放开。 24岁青春年华没在怕，纤细身材一样过关斩将。女生可以爬电项，我觉得是一个很酷的事情。平常就会喜欢玩很可怕的游乐设施，男生可以做到，女生也可以做到。女生会比男生细心。 美食部落客不只会吃喝玩乐。 不知道10年以后还不会有人用 IG， 空闲的时间还是可以继续拍我的美食照，找一个更稳定的工作，就是来考台电。一开始一定会很害怕它，你会不自觉的一直去抱着电杆。的衣服就是要这样磨，6个月下来就慢慢的就磨到变这个样子。你要相信你的挂杆带，在上面工作，你需要的是放开你的双手去做任何事情。 肩套、手套，它其实很难活动，它又是橡胶材质，它闷在上面很热很热。下来你会下得很快，因为你想，你可以下来，你会很开心。大概要到5年才真的可以叫做载物，尤其是那些重量，它真的不是一般人可以理解的。他们就是那个使命感，就是一定要赶快送电。全副武装重新登杆，却开始下起大雨，台电人风雨无阻，算是感同身受了。 往上，放开。对。金价急拍弹。大爱新闻吴艺轩、郑瑞平高雄报道。